哎呀妈呀，又是全新的一天呐！一起床，听说我们的邻居奥迪姐姐已经开始做早餐了，过来偷拍一下。你在干嘛？我来看看我那旧咖啡的韭菜盒子做好了没？还没呢。那奥迪姐姐不仅会煮咖啡，会给咖啡里拉一头猪出来，还会和面，这全才啊！你和面比我和你好的多了，你和面比我和的好得多呢。我不会和面。不大点啊？可以。等一下，我用包包子放了。别说你这是韭菜盒子吗？韭菜包子。你这是韭菜包子吧？也行啊，反正够大的。懒人，想多装一点，一切开就好了。太厉害了你！哦，我们那边也有这种圆的。对，就是弄成这种圆的，这样快呀。对，方便。弄圆形吧，圆形方便，圆形快一点。嗯，好吃，我先偷吃一口。嗯，听到吗？听到了，好脆哦。看看看，我都吃上了。闻着这个味儿，我想提前预定上三个吧，也行。一共只有八个，一共只有八个，那么预定四个吧。不要理他，不要理他，咱俩先吃了再说。行。不行，一共八个，预定五个，你仨一人一个。来，我给你翻。你再翻你脸上吧。这个不是没有可能。香很啊，你两个好意思嘴上吃吗？给你尝一口来。妈，看到你多好，亲媳妇儿。我要吃花的。终于可以吃饭饭了，香的呀！客气了，香的呀！哪个是咱们的筷子？这个。嗯，吃上了。吃着这个韭菜盒子，我只想发表一个观点：谁嫁给王能能，谁多幸福呀！不对，谁娶了王能能？谁嫁给王能能？终于可以吃饭了！懒懒蛋，吃。我们的口号喊的是：这是我们的早餐。12点。哎呀妈呀，太好吃了！看看这吃的干净的。王能能的手艺怎么样？你就看战场是什么情况就行。怪不得人家叫王能能呢。那为了尊重一下他的劳动成果。西藏阿里的物价能有多高吗？我们现在的位置就在西藏阿里嘎尔县的市区。现在要去采购。明知道它的物价很高，这个是肯定的，因为现在的海拔4300，但它具体能有多高呢？走，跟我去感受一下。就这个超市了，听说还是一个比较大的。先买牙刷，我的牙刷都快只剩个杆了，一天天的。上面的太贵了，往下看。对，往下看。
这个应该是最便宜的了，据我算的，两只9.5块，高露洁的。可以，可以，就它了。哦，一听价格就可以了。对，不看看质量啥的，不重要。你再这样下去，就不是牙刷变成一根杆了，就是我的嘴里面没牙了。27，我觉得我那个毛巾还能挺一挺。你昨天不是说他拉脸吗？这个便宜。18。小方巾。哎呀。买一个吧，你不是说你毛巾都拉脸了吗？扎脸了。买一个。买一个吧。那你要不要换？我不换了，我还能挺。你猜这个多少钱？得40块吧，40还行，还行，不搞活动这个价正常。4、5、6，6袋42抽纸，7块钱一袋，妈呀，贵了吧？贵了，我感觉这样算起来比砂纸都贵，我宁可用砂纸。这个可以，这个新鲜性可以。我也觉得这个可以，48，但是它袋数多呀，48十袋。对啊，你看4.8块，是不是这个就便宜了？买点饮料，是王能能给我们做冷饮喝，多钱？饮料正常3块，零售价。咱们买下面这种的，这个多钱？4块，比咱们那个贵1块是吧？对，比咱们那边都贵1块。雪碧，拿4个先。雪碧拿4个，可乐拿4个。对，王能能做饮料用雪碧用的比较多是吧？嗯。我再给我拿两个百事吧。可以。这饮料一路看过来也还行，基本上都是比我们内地贵1块，也还可以。这毕竟这么远的吗？是的，小木屋贵1块，4块。嗯。哇哇哇！老郭发现宝藏了啊！1块钱，咱们那边现在也卖1块。1块一样的。你疯了吗？没事，干脆着吃呀。在这种地方能买到这么便宜的，我觉得就是捡到宝了，你懂吗？啥东西啊？鸭掌，买点鸭掌，买点牛肉，如何一锅？这个可以有。多少钱？一万多呀？哎，不重要，好不容易见对荤腥，不重要。哎，可以，大号的。牛肉38一斤，哇，挺便宜哦，买上2斤。这边肯定是菜要比肉贵，这边肉真的便宜哦。啊，这块牛肉太好了。我牛肉好不好？我觉得他那个刀很好。这一块牛肉91，很多的。我感觉咱能吃2-3顿。对。哎呀。哇，这蔬菜这也很丰富啊，啥都有啊。哎，还有莲菜呢。对啊，这就是有点贵，13块。土豆多少钱？2块9。土豆2.9块，这边真的菜比肉贵啊。对啊。这儿的土豆不错，可以多拿2个。大小合适。对啊，而且长得很均匀。买点芹菜，我昨天烤肉吃的牛肉片可以给他炒。可以，太会过日子了。小芹菜13，芹菜7块。所以你就换成了芹菜，这个7块便宜，好吧，服。会过日子，确实会过日子。给大家整体感受一下这个菜价，空心菜7块，菜心7块，水萝卜8块，我的个神呐！其实最明显的是，从新疆到西藏之后，水果贵了好多。看，西瓜3.8块一斤，哈密瓜9.9块一斤。那边是一公斤，所以我想吃的哈密瓜，我感觉稍微的有些奢侈呀。你拿这个吗？对呀。这一个有4斤，得40吧。好不容易金矿成，你让它改善一下咋的？啊？行。下次看。嗯，再看看其他水果的价格，苹果11.9块，
青苹果粥多少钱？二十。青丽加应该是二十。青加丽二十。啊，青加丽二十，赶紧放下。我的妈呀，这边可都是金呐、啊！啊，水果完了，水果我就靠这个哈密瓜，我在阿里吃一阿里吧。太尴尬了。哈密瓜我们退了，不要问为什么。那个哈密瓜冲出来62.8，62块多，我的妈呀！直接退掉，吃不起，吃不起。这是我们俩第一次在超市退货，一个哈密瓜62。关键是从新疆你跑到西藏阿里，这一下价格就啊，比过山车还猛，那叫火箭。吃不起，吃不起，吃不起。所有水果你都吃不起了，到目前为止。啊，菜是没办法了，是吧？我以后改成做手指吧，省钱。买了这么多，将近400块，而且我还没敢买多少菜。但是啊，我对这个超市感觉特别好。第一点呢，就是说它内容很丰富，基本上都能买得到，所有东西你都能买得到。然后呢，就是我很少享受过在结账的时候有人帮你装袋子，而且袋子还没要钱。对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一下就改变了我对阿里的感觉了。而且东西确实贵，尤其以蔬菜水果，包括这叫什么易碎品，不容易运输的都会比内地贵很多。但是我完全能接受，毕竟咱们走青藏线过来都头疼，更何况运物资过来有多难，海拔现在是4300，所以我完全能接受这个。哎，走，喂。